我，别人找我游戏，我却背着 ABC。我想要一台大大的飞机，别再找一台旧旧的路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对着钢琴说话？别人在玩游戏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别人在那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，对着钢琴说话？别人在玩游戏，我却背着 ABC。我想要一台大大的飞机。我去，兄弟们，今天给你们来个狠的啊！10斤的八爪鱼啊，走，整熟了。下个视频开播，镜头进来了，给老弟点个双击啊！马上直播，附近直播间。